为什么说每个自闭症患者都是天才？少年通过扔纸团，他就能计算出病人有没患脑癌。因为如果脑中枢阻塞，就会控制不好投纸团的角度，和掌握不了投纸团的力度，这样就会导致患者对距离的判断出现很大的偏差。这也是脑癌患者投不进垃圾桶的原因。好家伙，吓得我以后都不敢打球了。杰克是一名天才医生，而他却在一次手术过程中出现失误，院长因他被引咎辞职，而他就比较好运了。新任院长觉得杰克在医疗领域里有很大的天赋，于是将他留了下来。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他被下派到贫民窟为穷人做慈善检查身体。就在他回车里拿药的时候，发现有一位流浪汉在偷药吃。他们向前询问情况，流浪汉扒开嘴巴给杰克看。由于口腔不注意卫生，他长了一个脓包，这放在一般的医生眼里就只是口腔溃疡而已。而杰克却说这是脑膜炎的症状。他倒了一杯酒精给流浪汉漱口，可流浪汉却一直拿不到杯子，感觉有点神志不清。他们把流浪汉带回医院做进一步检查。院长知道情况后冲了进来，怒斥他们两人浪费医疗资源。流浪汉一看就没有钱支付医疗费。院长说这里是医院而不是福利院，但是同事却站在杰克这边。于是院长同意给流浪汉检查，但是如果检查结果没有病的话，那么他将被辞退。最终检查结果出来后，发现流浪汉确实没有得脑膜炎。同事知道后非常失望，于是杰克找到了之前的患有脑癌的老院长帮忙。杰克看到老院长扔纸团的时候一直扔不进垃圾桶，于是他断定这跟脑癌一定有关系。他拿起纸团瞄准垃圾桶，头脑马上浮现一堆公式，于是才有了开头那一段神奇的推断。他认为流浪汉一定是患有脑瘤，于是他急忙找到同事：“你别收拾行李了，那个流浪汉是真的有病，我们的诊断没有问题，只不过不是脑膜炎，而是脑瘤。”然后他们来到了贫民窟找那个流浪汉，此时的流浪汉却表示从没见过他们，让他们走。看来是失忆了。杰克找到了他的身份证，但是流浪汉早就忘了自己叫什么名字，甚至连家人也都忘了。杰克把他带回去检查，院长又出现了，发现他还没走的时候非常生气。就在这时，检测结果出来了，流浪汉确实患有脑瘤。好在院长也是个好医生，本着人道主义，院长愿意免费给流浪汉治疗。这下终于保住同事的工作了。杰克非常高兴，手术过程很顺利，脑部肿瘤被取出，患者各项指标也很正常。当流浪汉醒来后，医院根据他的身份证找到了他的家人，他一眼就认出他们，原来他并不是流浪汉，而是脑部肿瘤让他失忆了。最终这一家人相拥抱在了一起，杰克又再一次挽救了一个家庭。可接下来的这个病人就没那么幸运了，他只是染了个手指甲，医生却要求他把手指剁了。女孩一脸疑惑，不至于吧？而杰克却说，劣质的指甲油会引起食肉菌感染，如果不及时切掉手指，等菌体感染全身，你就直接BBQ了。女人听到后当场就发飙了，我作为一名钢琴家，如果把我手指切掉了，我拿什么弹奏？杰克说，你不还有9个手指吗？无语了。为了缓解女人的情绪，同事赶紧把这个大直男拉走。同事让他不要胡说八道，而杰克却说，根据病人手指的症状，绝对是食肉菌感染，切掉手指是最保命的方法。同事说道，你可知道手指对于一名钢琴家来说是多么重要吗？杰克是自闭症患者，他并不会站在对方的角度上思考问题。同事也非常无奈，他只好回到病房安抚女人的情绪。杰克却一直在旁边添油加醋，说你现在体内的菌体数量每增加1倍，你的体温就会升高1度，如果不及时进行切指手术，你将饮恨西北。女孩听到自己即将要BBQ，直接吓傻。同事再次把杰克拉了出去，说悲观情绪对病人是没有好处的。但是杰克直接无视同事的话，因为现在女孩的体温已经39度了。同事终于相信了杰克的推断，他们决定给女孩做手术。然而噩耗再次传来，通过检查，女孩的肌肉全部坏死，这意味着她已经错过了最佳的医疗时间，必须马上手术切除坏死的肌肉。医生对女孩的手臂进行消毒，在切开手臂的过程中，杰克闻到了一股臭鸡蛋味，加上女孩也一直昏迷不醒，杰克断定这是感染者休克，也就是说食肉菌已经感染到女孩的骨骼了，必须马上将女孩的整条手臂切除。女医生听到后懵了，随即医生用电锯切掉了她的手臂，阻断了感染，成功的保住女孩的性命。也许早点接受杰克的意见，就不会到如今的地步。手术非常顺利，女孩也终于脱离了生命危险。当她知道自己的手臂没了的时候，直接崩溃。不是说只切除1根手指吗？好家伙，直接把我整条手臂都整没了。女医生把情况告诉女孩，女孩听到后开始责怪女医生，如果不是因为你一直劝说杰克，我也不
白貌美的女人亲了起来。就在这时，女人的丈夫回来了，说难怪银行里的存款一下子就被花光了，原来是你拿这钱扯犊子了。他问妻子是不是背叛了自己，妻子支支吾吾的说不出话来，只是说自己控制不住，非常抱歉。这下彻底伤透丈夫的心，他一瘸一拐的走开想静静。原来就在早上，夫妻在自驾游的过程中发生了车祸，妻子被撞到了脑子，所以行为有点异常。医生跟丈夫解释了这一切都是个误会，可能是妻子脑中枢神经出现异常，所以才会出现胡说八道的症状。他让丈夫不要担心，丈夫情绪这才稳定了下来。医生还说，你的妻子伤势比较严重，所以肚子里的孩子保不住了。丈夫蒙圈了，称自己都结扎几10年了，怎么会有孩子？杰克说可能孩子不是你的。丈夫听到后一瘸一拐的又想静静了。回到女人的病房后，杰克发现女人的手出现了痉挛，这是脑癌才有的症状。原来女人之所以控制不住自己的行为和语言，都是神经被肿瘤压迫所导致的。杰克为她做了脑部 CT 检查，而结果却出乎他的意外，女人根本就没有得肿瘤。这么说的话，女人的所有不正常的行为都是她故意的。于是杰克找到了女人询问情况，女人表示自己是被冤枉的，从她的眼神里可以看出她并不是故意的。于是女医生给女人做了一个测试，让她按着钟表盘的样子画一个一模一样的出来。让他们没想到的是，女人画出来的钟表却验证出了她的脑子确实有问题。这种现象叫半侧空间忽略症，会使患者只能意识到半侧空间内的物体，也就是说，他看不到左边视野中的物体。经过全身体检，他们发现女人的胸口长了一颗肿瘤，而这颗肿瘤产生的蛋白质进入了大脑，从而导致女人一有想法就会去做，根本无法控制自己的行为。杰克跟丈夫说，这是因疾病而导致的误会，根本就不算是背叛。妻子也向丈夫坦白了一切，银行卡里的存款她并没有拿去扯犊子，而是捐助给慈善机构了。因为每次看到捐款，她都会忍不住的想去捐。丈夫问一共捐了多少次，只要坦白，我会原谅你的。妻子泪流满面的说道，150次。丈夫听到后骂骂咧咧的又想出去静静了。女医生找到了丈夫，咱们发现问题就要解决问题，不要一言不合就想静静。钱没了可以再挣，但是一旦他离开你了，就回不来了。再说你妻子是得了半侧空间忽略症，也就是她说的任何事都只有一半是真实的而已。这么说的话，妻子实际是捐了300次款。丈夫又一次想静静了。另一边，杰克为了让女人变成正常人，他决定为女人摘除肿瘤。在杰克的一顿神操后，手术顺利完成。女人含情脉脉地看着白白嫩嫩的杰克，越看越喜欢。杰克问是不是很想亲她，女人说是的，但她不会这么做。这一次她忍住了。杰克说这是一个很好的迹象，这表明女人已经能控制自己的行为了。就在这时，丈夫想完静静回来了。毕竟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丈夫最终还是接受了妻子的过去。只要两人彼此相爱，就没有过不去的坎。就在医生为他们的复合而高兴的时候，医院来了2名病人，他们感染了病毒性肺炎，这是一种传染性极强的病毒。没想到他们的到来却给医院带来了一场灾难。杰克看到之后，脑海不断闪过画面，皮炎不是，牛皮癣也不是，难道是病毒？最终他确诊女人得了病毒性肺炎，他慌忙拉开帘子质问刚刚还有谁跟你接触过。女人说这位男士在飞机上坐在他隔壁。杰克看到男士脖子上也有红色斑纹，他确定这是一种传染性极其强的病毒，这就意味着飞机上的所有乘客，包括医院里的所有人都已经被感染了。果不其然，杰克发现了送患者来医院的一名保安，脖子上也出现了红色斑纹，他们坚信是感染了同一种病毒。保安还没意识到这种病毒到底有多大的危害的时候，那个被感染的女人已经停止心跳了。保安站在门外，他似乎看到了自己的结局。中国台湾省的牛医生当机立断，通知封锁整个医院。为了防止病毒传播，医院内所有人禁止出入。众人听到后议论纷纷，难道我们都要死在这里吗？抗议者接连出现，他们都反对封锁。有一个男子举起凳子准备破门逃跑，牛医生看到后不得不使用镇静剂让其安静下来。赶走就是这样的下场，大家这时才服从管控。此时的医院已经被警察封控了起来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由于牛医生跟患者接触比较密切，他也被感染了。手腕上的红斑就是最好的证明。他按下了开关，把自己关进了隔离区。医院唯一的一名经验丰富的医生也被感染了，他在隔离区里面对其他被感染者进行抢救。可这种病毒实在太猛了，只要中招，那就只能等待死亡了。牛医生看到这一幕后，他也意识到自己也会是同样的结局。而在隔离区外，一名男子突然咳嗽了起来，众人看到后对他如同瘟神一样避而远之。医院瞬间乱成一锅粥，而患有自闭症的杰克被吵得根本无法思考。他双手抱头躺在地上，然后缓缓地闭上眼睛，神医也倒下了。这可怎么办？隔离室内的牛医生也终于扛不住了。现在医院里就只剩下这个打杂的医生，看着那些在他面前死去的感染者，他却束手无策。就在这时，他在一名已感染死亡的患者口袋里发现了一个有缺口的口罩，这说明这个口罩很多人戴过，所以才会出现破裂。病毒可能是通过雾滴状传播，而不是空气传播。他把自己的推断告诉给了院长，这个线索很重要。院长似乎想到了应对措施。就在这时，牛医生已经面色苍白，呼吸困难了，就连呼
呼吸机都无济于事，他的氧饱和度已不到70%。现在有经验的医生根本就进不来，这可怎么办？另一边，院长马上求助世界最强国中国的帮忙，最后他们听从建议使用了 ECMO 疗法。在我国，这个疗法救了很多个感染新冠的重病患者。果不其然，通过这个办法，女医生痊愈了过来。看到疗效之后，接下来就是争分夺秒的抢救其他患者。在大家齐心努力下，这场危机终于结束了。正当大家沉浸在喜悦之中的时候，医院来了个女孩。这个女孩请求医生帮她整容，这属实有点为难人。6年前，女孩经受了一场车祸，这导致她面目全非。经受了10几次的手术后，医生才成功的打通了她的嘴巴，这才让她能够像正常人一样吃饭。医生告诉她，像你这样没法整，除非有人愿意给你捐献脸颊。就在这时，医院刚好来了一个脑死亡的女孩，她的所有器官都衰竭了。于是院长找到了女孩的母亲，没错，他想要将女孩的脸移植到那个毁人的女孩身上。母亲听到后马上就疯了，那是她女儿在自己心里的唯一回忆，这绝对不行。虽然被拒绝了，但是院长并没有放弃，他安排毁容的女孩跟那个母亲乘坐同一辆电梯。当他看到女孩的面容后，他惊呆了，除了脸，其他各个地方都跟自己的女儿非常相像，那么的有活力，而且非常乐观。母亲知道这个女孩会因为毁容一直活在别人异样的眼光下，不知道是因为女儿还是因为这个陌生的女孩。母亲最终同意了这个换脸手术，院长非常高兴，于是拿着那个脑死亡的女孩的相片给她看，这就是你接下来的脸庞。女孩一时间不知道说什么好，这份礼物对于她来说是非常珍贵的。接下来院长召集所有人开会，从现在起，所有人取消休假，也别交作业了，全部保持精力，因为这是一场近80个小时的手术，只有做好完美衔接，才能万无一失地完成这场手术。就这样，手术即将展开，母亲想看女儿最后一眼，她陪同着女儿走出病房，看到站满走廊两侧的医护人员，让她有些惊讶，他们都在给这位伟大的母亲致敬，他们也将目送这位母亲送完女儿的最后一程。最后，母亲亲了一口女儿的脸颊，完成了最后的道别。随着女儿慢慢地被推进手术室，母亲哭成了泪人。手术就这样开始，医生在女孩的脸上画好线。另一边，这个毁容的女孩也已经做好移植准备。医生用手术刀切开了她们各自的脸皮。医生非常小心，因为这不能损坏到脸组织的神经。当脑死亡女孩的脸被取出来之后，她的生命也意味着走到了最后。所有医生都在为这个女孩表示深深的敬意。接着就到了最关键的一步，医生要把这张完美的脸皮移植到那个毁容女孩的身上，这个要更加小心，一出现差错，脸颊神经将立马坏死。他们将各种颈动脉神经与女孩完美的缝合起来。经历了2天2夜的手术，脸上的血管已经基本缝合完毕。渐渐的，脸颊的毛细血管开始充血，这就意味着脸皮已经适应了这个新的身体。手术非常顺利，医生们也终于松了一口气。等女孩醒来之后，医生拿出镜子，女孩小心翼翼的接过，她看到了镜子里完美的脸颊，她终于重获了新生。虽然现在看起来还有点肿，但是只要等3周的静养，脸颊就会恢复到最原始的状态。就在这时，脑死亡女孩的母亲来了，她送来了自己女儿小时候的照片。这个母亲最后的诉求就是亲吻一下自己女儿的脸作为道别，希望大家都能读懂这位伟大母亲的无私贡献。另一边，医院来了一个患者，他长了一个大号的肿瘤，这可是杰克最拿手的手术。可是这个新来的领导似乎对自闭症患者的杰克非常有偏见，不让杰克参与手术。你觉得没了杰克的手术还能成功吗？这颗肿瘤足足有200斤重，由于肿瘤里的血管错综复杂，因此这个手术难度非常的大。他们为患者的全身进行检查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当医生们切开肿瘤的时候，由于血管太大，血液喷涌而出。他面临失业的杰克心情非常郁闷，他独自一人来到酒吧买醉。这是他第一次进酒吧，一个醉汉看他好欺负，想要杰克给他唱歌助兴，一直被别人看成怂蛋的杰克
成了这副熊样。保安说有一个女孩在烧烤档里被几名壮汉欺负，他挺身而出为女孩抱不平，结果被几名壮汉打成重度残废。杰克问男子：“那个女孩是不是你女朋友？”男子摇头表示不认识。当医生准备给他做手术的时候，他们发现男人的伤势非常严重，他的脸皮已被撕烂，下颌粉碎性骨闭症的神医。老大声称自己被同行下毒了，医好了我给你双倍的价钱，医不好你就完了。但是杰克却一点都不怕，这种小病对他来说就是小儿科，三下五除二的就帮黑老大清除了身体的所有毒素。黑老大非常满意，他现在必须马上出院，毕竟兄弟们都等着他一起去干架了。既然来了这家医院，还走得了吗？杰克说：“你敢走我就说你得了肿瘤。”黑老大一听马上就怂了，还是乖乖的留下来吧。杰克说：“虽然我们清除了你身体上的毒素，但是你身体上的所有生命指标都出现了异常。”就在这时，杰克在黑老大的包包里找到一瓶药。黑老大非常尴尬，让手下先出去，毕竟这是要是宣扬出去，他那顶天立地的形象会被毁掉的。杰克发现这瓶药虽然能给人带来活力，但是如果长期食用的话，就会出现中毒反应。原来并没有人给他投过毒，而是他为了有充足的精力，长期吃这药导致的。没有耕坏的地，只有累死的牛。杰克让他好自为之，说完就走了。他还有更严重的病人等着自己去治疗。这个女孩患有联合免疫缺陷病，简单的说，就是她身体里没有一点免疫力。正常人如果得了感冒后，身体会记住这种病毒，并且对其进行免疫，而这个女孩的身体完全丧失了这种功能。也就是说，你对她打一个喷嚏，她都能当场去世。因此她从小到大都只能生活在这个无氧舱里面。杰克说：“你真厉害，竟然还能活这么久。”最怕空气突然的安静，想到一个人的眼神是藏不住的。医生真想把她轰出去。女孩前几天不小心呼吸到了外面的空气，导致她肺部已经感染，现在要在无菌环境下帮你做手术。医生把内窥镜插入女孩的肺里，他们发现女孩整个肺都被感染，现在只能用开胸手术才能剥离这些病变组织。但是这样的话，必须拆掉这个无菌舱才能进行，这样可能会导致女孩受2次感染。如果不做的话，那将会更加危险。没办法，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。于是医生们大胆地将女孩移出无菌舱，现
现在必须要在10分钟内完成手术。主治医生缓缓地下刀，一切有序地进行，最后手术有惊无险地完成了。但是术后女孩又出现了低血压症状，这说明女孩已经被2次感染了。主治医生紧急命令他的杰克为女孩注射免疫球蛋白，但是这种疗法无异于拆东墙补西墙，你治好她的肺，她的其他器官就不行了。中国台湾省的马医生说，最靠谱的还是使用基因替代疗法，就是直接改变女孩的基因。医生将这一消息告诉给了女孩，如果手术成功的话，你就能脱离这个无菌舱了，但是如果手术失败，你也将直接BBQ。女孩直接拒绝了，她不是怕死，而是觉得自己就是个怪胎。她住在无菌舱里已经18年了，她已经习惯这种生活了，就算治愈她也无法跟其他人正常交流。就在这时，杰克说话了，他说，我也是个怪胎，因为自闭症，我跟你一样没有朋友，但是我通过努力现在都有女朋友了，而且之前还甩了一个，为什么你不行呢？女孩被杰克的肺腑之言所感动，她决定接受基因替代疗法。好在老天非常眷顾这个女孩，手术非常成功，这是她18年来第一次走出无菌舱，第一次看到外面的世界，原来世界很大，值得她去探索自己更多的未知领域。而这个把风火轮戴头上的女病人就没有那么幸运了，她只是头晕，杰克却说是得了肿瘤。在检查的过程中，女孩突然癫痫发作。
要跟他处对象。女孩一脸疑惑，我都这样了，你还在撩我？谁知下一秒，杰克趁钢筋不注意，直接把女孩拽了出来。然而还没等女孩反应过来，他又把烧红的刀具贴在她的伤口处，帮她止血消毒。女孩直接吓懵，她问杰克为什么不提前告诉他，他好做准备。杰克说。
给自己上了一课。自闭症少年今天要结婚了，突然天空乌云密布，开始下起了雨。正当杰克准备立下海誓山盟的时候，一条闪电击中了一棵枯木，杰克吓得撒腿就跑，留下玛丽独自尖叫。还好只是一场梦，但是这个梦是不是暗示着杰克是个抛妻弃子的渣男呢？不管了，上班。杰克是个自闭症医生，被他诊断过的病人不是患癌晚期，就是头部以下全部截肢。这个小男孩也不例外。杰克诊断出男孩得了子宫癌，母亲听到后直接就不干了。男的怎么会得子宫癌？杰克说：“是你自己把癌症传染给他的。”母亲一脸震惊，原来她怀孕期间得了子宫癌，可能孩子在产道里吸入了她的癌细胞，但是好在孩子的肿瘤发现及时，完全可以手术治愈，但是她却是子宫癌晚期，需要尽快手术将子宫切除。可即便不马上手术，随时会死，她也坚决拒绝手术，因为术后需要3个月的休养，而她还要打工养家。她要求先给自己的儿子做手术。就在这时，她的丈夫走了进来，但是被她无情地赶走了。她不需要丈夫的帮忙，她告诉杰克，自己的丈夫经常酗酒，很不靠谱。孩子出生的那会，她给孩子冲奶粉，醉醺醺的她把2锅头当成了白开水，最后孩子醉了3天3夜，还好在医生的帮助下，孩子才脱离了生命危险。她可不想孩子再出现差错，无奈医生只好接受了她的请求。很快男孩被推进了手术室，但是医生发现他的肿瘤随着脉搏一起跳动，这意味着肿瘤已经跟血管连接在一起了。如果强制切除，一定会大出血，所以只能先暂时终止手术，先进行化学疗法，等3个月后肿瘤脱离血管，到时才能进行手术。现在压力来到杰克这边，因为他无论如何都说不动这位母亲先做手术。就在这时，孩子却说话了，他说：“妈妈，对不起，是我连累了你。我知道你手术后不能照顾我，但是我长大了，可以我先照顾你。但是如果你不做手术的话，万一你有个3长2短，我会愧疚一辈子的。”母亲被懂事的儿子的这番话打动了，但是她还是有所顾虑。随后医生把女人的丈夫带了进来，他拿出自己已经戒酒3个月的徽章，然后与他真诚地袒露心扉：“我从此不会再喝酒了，我能照顾我们的孩子了。”最后夫妻2人才冰释前嫌，妻子也终于放下心来先做这个手术。很快他被抬上手术台，杰克先稳住他的膀胱，因为这样可以降低失禁的风险。不久他醒了过来，手术非常成功，她跟丈夫也和好如初。杰克说：“你的丈夫虽然不完美，但是有时候我们就是需要这些不完美的人。”一家人欣慰地笑了，都说母亲是世界上最伟大的人，但是这个女人却想毒死自己的所有孩子。她被手铐在病床边，原来她毒死第1个孩子被判终身监禁，现在她又生下了1个孩子，孩子一出生就营养不良，因为母乳是最好的营养品，因此医生只能让其母亲给她补充营养。接过孩子的瞬间，女人却露出慈祥的笑容，殊不知后面发生的事让医生连后悔都来不及。服用母乳后，婴儿就开始出现呕吐，通过检查，结果让人大吃一惊，婴儿的血液里含有冷冻剂，究竟是多么丧心病狂，才让他无论怎样也要费尽心思的将冷冻剂带进来毒死自己的孩子。但是女人却表示自己是被冤枉的。为了了解情况，医生只好为她注射麻醉药，这样能让女人在无意识的情况下说出自己的真实意图。但是无论医生如何提问，女人都表示自己没想毒死自己的孩子，并声称她从未杀过自己的孩子，这让医生们一头雾水。突然杰克好像想到了什么，他将冷冻剂与婴儿的数据无限放大，最后发现2种成分有着非常细微的不同，这不是防冻剂，是丙酸。丙酸是由婴儿的身体异常产生的，而母乳的蛋白质会跟丙酸发生反应，而出现中毒。这么说，女人是被冤枉的。找到病因之后，通过治疗，婴儿很快就恢复了健康，而医生们也表示会帮女人出庭作证，还她一个清白。天底下没有一个母亲是不爱自己的孩子的，但是作为一个父亲，会不会也爱自己的孩子呢？而接下来这个手术却让杰克大发雷霆。Why are you even here? You are not a doctor! 他由于没钱给女儿交医药费，15年来他一直独自研究女儿的病因。
让杰克自闭症再次发作，他恨不得把整家医院都砸了。这究竟是发生了什么事？就在几分钟前，一最后还是输给了正义。至此，故事结束。